北京时间12月24日 NBA 常规赛继续进行，届时将连临视频直播十场精彩比赛，其中有两场免费直播，分别是8点半进行的活塞 VS 热火，11点的灰熊 VS 勇士。看 NBA 比赛仅在腾讯体育，以下是前瞻汇总。主队赛后8点火箭 VS 步行者，这是两队本赛季首次碰面。在 2020-21 赛季，火箭遭遇步行者横扫，在因为腿筋伤势缺席14场比赛后，榜眼贾伦格林将会在这场比赛中复出。在打过的前18场比赛里，格林场均拿到14分 3.1 篮板 2.3 助攻。步行者控卫布罗德登在上一场对热火的比赛里跟腱拉伤，他此役能否复出仍是未知数。伍德将和小萨博尼斯特纳过招，两队内线对抗将成为看点。8点鹈鹕 VS 魔术，这是双方本赛季首次较量。在过去13次对决中，鹈鹕只有3胜10负。因为非新冠的生病症状，法兰丘纳斯将缺席这场对阵魔术的比赛，这也将让鹈鹕的内线实力受到损失。魔术目前遭遇疫情侵袭，全队有6人触发健康和安全协议，这让本就火力匮乏的他们雪上加霜。面对魔术残阵，英格拉姆有望带队拿到4连胜。8点30分，活塞 VS 热火免费直播，两队本赛季有过两次碰面，双方各胜一场。坎宁安刚刚触发了健康安全协议，他将会缺席几场比赛。状元本赛季场均送出 5.2 次助攻，是球队的助攻王，他的缺席将让活塞的进攻流畅性受到不小的影响。热火在缺少巴特勒和阿德巴约两大核心的基础上，仍然靠着防守和外线远投维持在东部第三的位置。他们上一场投中22记三分，追平队史纪录。当热火三分命中率超过 40% 时，他们本赛季9胜0负。8点30分，奇才 VS 尼克斯，两队近况不佳，最近10场都是3胜7负。在纽约多人触发健康安全协议的同时，第6人德里克罗斯又接受了脚踝手术，将至少缺席8周，这让尼克斯的战力进一步削减。奇才方面，后场大将波普触发健康和安全协议，这是双方本赛季首次交手。上赛季奇才遭遇尼克斯横扫，比尔最近状态不错，他过去3场亮度拿到30加，此番到访纽约，比尔也希望带队拿到12月以来的首个2连胜。9点30分，雄鹿 VS 独行侠，这是两队本赛季首次交手。独行侠核心东契奇在因伤缺阵5场后，又触发了健康安全协议，目前全队已有多达6人中标。雄鹿队字母哥已经因为触发协议已经缺席3场，对阵独行侠残阵，米德尔顿和霍勒迪将带队出击。两队的禁区得分都排在联盟倒数前5，双方外线的投篮将成为决定比赛胜负的关键。10点黄蜂 VS 掘金，这是双方本赛季首次碰面。在过去5次较量中，掘金都取得胜利。黄蜂的攻守都非常极端化，他们的进攻效率排名第2，可防守效率排名倒数第1。场均拿到 25.8 分的约基奇将会给黄蜂的防线制造不小的麻烦，但由于受到伤病影响，掘金侧翼和后场人手匮乏，他们又能否挡住黄蜂犀利的进攻。10点雷霆 VS 太阳，这是两队本季首次交手。上赛季太阳面对雷霆2胜1负，本赛季的太阳更加炙热，他们目前以25胜5负排名联盟第1，创造了队史前30场第2好战绩。雷霆最近状态同样火热，他们相继击败了快船、灰熊和掘金，获得3连胜。保罗此番将对阵旧主，双方后场的对决将成为焦点。面对充满青春朝气的亚历山大和吉迪组合，保罗和布克又将给出怎样的回应？10点森林狼 VS 爵士，双方本赛季有过一次交锋，森林狼当时在主场32分惨败爵士。目前森林狼缺兵少将爱德华兹、贝弗利以及范德比尔特等人都触发了健康安全协议，这让他们人手短缺。爵士是联盟中仅存的几支没有受到疫情影响的球队。在这场比赛里，唐斯和戈贝尔将展开对位攻防，拉塞尔和米切尔也将过招。爵士主场战绩为11胜6负，森林狼想要在那里拿到一场胜利并不容易。11点灰熊 VS 勇士免费直播，勇士本赛季只输掉6场，其中一场就是败灰熊所赐。当时两队战至加时，勇士三分惜败，库里在那场比赛里拿到36分7篮板8助攻，对面的莫兰特拿到30分7篮板5助攻4抢断。目前维金斯、普尔以及达米恩里都触发健康安全协议，这迫使库里在进攻端担负更多重任。灰熊那边莫兰特复出后球队反而输球，这让他遭遇外界质疑，对阵勇士莫兰特势必会卯足劲儿证明自己。
11:30，马刺 vs 湖人，湖人本赛季两胜马刺。自从2019-20赛季以来，他们面对马刺7-1。在浓眉哥因伤缺阵期间，湖人的局面变得更加挣扎。他们目前已经遭遇3连败，急需止血。湖人的防守效率排名联盟第9，但他们的进攻效率却排在倒数第5。詹姆斯已经连续2场拿到30加，其他球员需要分担他肩上的进攻重任。